气象资讯站的时间了，今天要欢迎彩怡。嗨，大家午安。现在进入秋天哦，其实日夜温差都比较大啊。那没有下雨的时间，其实气候都是比较干燥的。那么这个时候，像我一样的敏感族群的朋友就要特别注意了。其实我也是过敏儿就是我的过敏儿的部分是在鼻子的部分哦。但是有些人说好像很容易就会出现一些像是咳嗽啦，或者是皮肤比较容易干裂的状况。最主要是因为这种气候的状况之下呢，就是好像就风感觉比较大一点，然后又比较干燥一点的状况，所以很容易会引发像是你说鼻子很干，而且我前几天还流鼻血，真的天气太干的时候真的会流鼻血，很可怕。然后有气喘，对，那你是哪里过敏？也是鼻子吗？我想讲，你是不是看到帅哥流鼻血？并不是，好不好？就是因为这几天真的是很容易很干，而且其实现在天气早晚比较凉，但是有些人可能晚上睡觉还是会吹冷气，所以这个时候其实也是鼻子很容易很干。那这个时候是不是可以做一些事情来预防过敏的症状？其实呢，从体质哦，就是改善饮食开始是最有效的啦。那么这几天变凉，其实很多人都会很想吃这些东西，有时看到烧烤就会想要。不是因为想要变凉的时候吃这些东西，是我平常就很想吃。是因为可以配酒吧，对不对？还有这油炸食物啊，烧烤啊，哇，都超适合下酒。不是你不爱吃油炸食物吗？好了，其实蛮爱吃的，是不是？我还蛮常买下午茶、鸡排什么的。那还有聚餐，大家也很喜欢吃这麻辣锅啊。那这些东西其实都是对于过敏啊，或者是呼吸道，它会加重这些症状。那到底可以怎么吃呢？其实最主要是我知道啦，就是这个时机点，除了少吃这些东西之外，就是你可以多喝水。其实多喝水，我觉得不管是在一年四季的什么时候呢，都是一个很好的养生方式啊。其实它有一个计算的方法，就是你用成年人的体重去乘以30，因为很多人会说，多喝水也不太好，因为如果喝太多的话，可能会水中毒。所以呢，还有一个这样子的简单计算的方式。举例来说，如果你是50公斤的人的话呢，那你一天呢就是要喝1500cc 的水，最主要是因为要乘以30。那你可以自己回去量一下自己的体重，然后去看一下到底是要喝多少水才是比较适合你的。多喝水没事，多喝水，这不是在打广告台词啊。那因为多喝水可以让你的皮肤干燥的情况比较减缓，而且还可以养肺哦，跟促进新陈代谢。那除了喝水之外，其实好像吃的部分也可以做一些食补，对不对？没错，那也介绍给大家这几样当季的水果，其实都非常适合季节变化的时候过敏的体质的人来吃，像是这个芭乐。这个大家都很容易入手，我也还蛮爱吃的，因为它的热量比较低。对，然后还有柚子啦，还有就是柑橘类。那大家也知道说这2个东西呢，其实最主要也是这个时机点啦，就是这个秋天的时候呢，其实就是蛮当季的水果，而且它富含维他命 C， 所以可以提升很多的免疫力，然后也可以帮助抗氧化。那就提供给大家做参考了，可以多吃这些东西。但是说到季节变换，最近除了早晚变凉之外，又有台风要生成了，对不对？我们继续要把时间交给彩怡喽。好，没错，的确在今天又有一个第17号台风，也就是库拉生成了。那我们看到这个台风呢，它在今天呢是只有轻度台风的等级哦。它现在是朝着西北的方向继续往北来移动。那么不过我们看到它在这个北转之后，它就会到远洋地区。其实基本上对于日本还有台湾的天气都是完全没有影响的。那另外这个诺如台风啊，它现在是持续呢通过菲律宾的吕宋岛当中，一路往南海前进，对台湾的天气也没有直接的影响。那么透过亚洲云雨图，我们要来看到的是今天的天气概况哦。来看到今天台湾呢，从东北风转为吹偏东风哦。那么因此迎风面的东半部地区还是会有一些零星的降雨出现。不过跟昨天比起来哦，甚至有下了这个超大豪雨相比呢，今天中午过后呢，东半部地区还有北部哦，大台北山区这边的雨势都慢慢的降了下来。那么气象局也在今天早上的时候解除了大雨特报。不过提醒东部的观众朋友哦，如果呢你有行经山区的话，或是西边，还是要特别小心哦。因为呢这几天下雨的关系，土石是比较松软的。不过我们看到其他各地啊，在中午过后是渐渐的放晴哦，各地是一个多云到晴的好天气，而且高温是可以来到30到34度，是有点闷热的哦。那么说到了天气呢，气象关键字今天要提醒大家了。我们看到今天气象关键字呢，告诉您今天的北部跟东半部地区呢，在中午过后降雨是趋缓的。不过呢，在一些地方比较局部的地区还是会有一些零星的降雨，有一点阴阴的天气。那么另外我们看到要注意的部分，就是在中午过后，嘉义以南地区还有中部的山区哦，这个地方呢是容易会有因为热对流的关系出现的午后雷雨，所以提醒各位观众朋友，有在这些地区的话，在中午过后，建议您出门还是带
带把伞出门会比较保险。那么另外再告诉大家哦，进入秋天这个时节呢，那么日夜的温差还是比较大的。今天各地的低温大概都是来到20到24度，提醒您早晚比较偏凉，要做好保暖的工作。紧接着提供详细的各地温度预测给您。大海北地区多云到晴，高温可以来到33度。而中部地区也是同样好天气，来到33到34度。而南部地区提醒您要留意午后的降雨几率，那么其外出要记得携带雨具。而东半部地区还是有容易局部的下雨的状况，一样外出带伞喽。而在外岛的金门、澎湖、马祖呢，小心外岛的风浪还是比较大。以上就是这节的气象资讯。